来就是要甲咱，互咱了解，你要甲咱讲一寡对咱的收车，后一厝去咱的规个内底就袂使甲咱干扰。只要绝对去讲，中央派船产出去啊，嘿啦，人一本人就拍几啊台就无要紧，咱一台啊尔嘛无啊。政府要赋予钱要用真心的。对。然后呢，这些医护这么的辛苦，所以呢，咱呢渔民的安全，咱是能够照顾大家的我们捍卫就是对咱的渔权呢，我们要寸土不让。我爸爸是船长，只是他现在没有出海，我出海。然后你有在现场？有，我现在是船长，现在。好，当时他是没有，他就是我在作业，他就是跟着我，跟着没多久，那个日本水产厅就来了，然后就知道我旁边很近这样，我要广播了，走马灯好走，现在中文在中间。你这边先去的话，哎呀，我先去一边上啊，再配合好不好？要捍卫，所以呢，我们的这个渔民呢去捕捉鱼的时候呢，那日本的这个渔船呢，给咱给咱救，所以咱起码呢，咱的渔民呢，我们要捍卫对我们的渔权呢，我们的寸土不让，所以呢，我们希望呢，我们的渔权呢，政府呢能够帮忙中央政府、地方政府咱能团结，爱跟渔民协作会捍卫我们的这个渔民的权益。还好，开始还好是，伊水产厅来了，较紧张，唔知到底要创。我们不容许说咱的移民侵犯，咱去甲这日本的这个协议的这个海域，来自协议的海域，我们渔民都很守法。我们希望呢，我们的渔民呢能够在捕鱼的时候呢很安全，所以呢，我们政府要捍卫希望中央重视咱国政府我们也会非常的重视。